今仔日咱要开这个记者会，原因就是因为阮暑假是定关所吼，就办理相当多的一个活动吼。一日订到洋红包，在记者会顶头是直接讲出今年暑假期间，一日天将有一连串的活动将会陆续推出。其中一个就是让真侪火车迷拢相当期待的火车真侪站。今年除了有小乌托团的火车以外，马加烈现在上热门的热气球。在周休两天的这个日子里边，礼拜天有跑我们蒸汽火车，礼拜六哈是用另外一个方式，就是。热气球升空的一个方式来办理。那热气球的一个地点是在我们集集国小，也是在我们火车站的附近哦。七月十四号就是南投县火车真侪站的开幕，迄天集集顶公所嘛将举办一场绿色隧道半程马拉松。集集顶张叶红邦指出，现在报名人数就已经有超过5000人，所以火车真侪站开幕迄天。将会为自己店带来大量的人潮。7月14号，我们也办理一个半程马拉松的一个绿色隧道杯的一个活动啊，也报名了大概也有5000个哈啊，所以当天早上，在7点到10点之间呐、啊，都是在我们火车站的附近呐、啊、来集合，所以几乎附近呢、啊、应该是万人空巷哦，几乎是人山人海。当时当暑假期间，配合火车真侪站，直接从6月30日开始，一直到8月底，每礼拜拜六礼拜，拢有农夫市集，要让大家吃到在地上新鲜的冬季水果。因为我们农夫市集在6月30日开幕之后啊，就每个周休，礼拜天，我们都会在我们自己驿站啊，就配合南投火车好多节的活动，一起来展开。也希望说游客来到集集。可以买到新鲜、当季、当令的一个水果。集集顶公所嘛，要诚心邀请大家，在暑假期间，欢迎大家来坐火车、看风景、吃水果。同时，嘛有一连串的活动，要让大家来快乐佚佗一节。记者蔡彩虹报道。